病毒是人类的共同敌人，抗疫是国际社会的共同责任。面对这场全球性公共卫生危机，中国从一开始就积极倡导国际抗疫合作，同各国携手抗击疫情。我们以实际行动来践行人类命运共同体这个重要的理念。中国参与和支持全球抗疫，可以用6个最来加以概括。首先，我们与时间赛跑，最早向世界报告疫情。越来越多的研究表明，疫情很可能是全球多地多点爆发。面对未知的新冠病毒，中方第一时间展开流行病学调查，第一时间确定病原体，第一时间公布病毒基因序列这些关键的信息。我们为全球抗疫拉响了警报。我们与病毒斗争采取了最硬核的防控措施，坚持人民至上、生命至上，在最短时间内有效控制了国内疫情，有序恢复了经济社会发展，率先筑起了全球抗疫的牢固防线。我们以科技护航开展了最大规模的云上抗疫交流，组织了上百场跨国视频专家会议，开设了向所有国家开放的新冠疫情防控网上知识中心，迄今已发布了8版诊疗方案，还有7版防控方案，毫无保留地同各国分享抗疫经验。我们雪中送炭，发起了新中国历史上规模最大的全球紧急人道主义行动，向150多个国家和10个国际组织提供了抗疫援助，向有需要的34个国家派出了36支医疗专家组，向世卫组织和联合国相关机制提供了资金援助，同各国人民风雨同舟，共克时艰。我们尽力尽责，发挥了最大医疗物资产能国的优势。迄今，我们已经向各国提供了2200多亿只口罩，22.5亿件防护服，10.2亿份检测试剂盒。中国制造成为全球抗疫斗争源源不断的补给线。我们担当道义，最早承诺将疫苗作为全球公共产品，致力于让发展中国家用得上、用得起疫苗，积极推进药物疫苗的研发合作，为饱受疫情之苦的发展中国家带来希望。当前全球疫情远未结束，团结抗疫不能松懈，中国将继续坚定不移推进抗疫国际合作，同各国加强联防联控，继续向有需要的国家和地区提供力所能及的帮助，直到全球彻底战胜疫情。